500多块钱啊，明明能抢，非要给我一个变声器。又是一期舔坑视频啊，来自梦想三国的传奇版变声器。来，有没有当年看过这部剧的小伙伴来互动一下？这不知不觉啊，都10年了。这东西真的是当年你对我爱答不理，现在我是跪舔不起啊！以前几十块钱的东西，对吧？7、80块钱，没想到这次我是花了500多块钱买的。兄弟们，来个3连投币给鹏鹏回血吧，谢谢了。那么暑期的舔坑计划也开始了，接下来有很多的舔坑视频啊，想提前看什么也可以在评论区打出来，我提前做嘛。也感谢甲方江东3姐妹的催更，全身硅胶材质，几乎没有气味，手感逼真，还不易出油。不管是摆在家里收藏观赏，还是当做随身陪伴的手办，都挺合适的。别问我要链接啊，自己去搜，搜到记得回来感谢我。包装盒是这种开装式的包装，背面是相关的玩法介绍。打开之后啊，内部是一个吸塑的内盒，有一份说明书，一个变声器和12枚英雄牌。通过这个套装把12英雄牌全部收齐，也是很爽的事情啊，就是太贵了。其实剧中还有很多的英雄牌啊，它没有实体化，也是挺可惜的，像是华雄、吕布。哎，说到吕布 ，SD 三国人的吕布啊也在做了，绝对是全网最详细，3款全涂装，从拼装到成品，再到 GK 到魔改啊，你见过的没见过的吕布啊都在这里，我自己都被自己感动到了。记得点关注啊，很快就来啊！这不是挖坑啊，这是一个预告。变声器的造型非常简约，表面是一个透明蓝色的塑料盖，底下是电镀银色。对比一下剧中，整体还原度算是大差不差吧。一条橡胶的腕带，像我这种精壮的成年男子也是可以佩戴的。这个里面是自带3.9伏电池，所以兄弟们，如果你买的是全新的，要注意啊漏液的情况，毕竟这也10几年了嘛。我的运气呢比较好啊，电池虽然有老化，但是它没有漏液，换了电池就可以使用了。这里打开它是没有开音效的，所以一开始吓死我了，我还以为坏了。看一下玩法，一共是8个按钮，有些是真的，有些是伪装的。能用的一共是5个按键，这个是变声键，这2个一起按弹出英雄牌，这个是战魂对话，也就是台词键啊，这个是召唤传奇机甲。这个按钮有点说法啊，据说最开始的时候，设计师是想给每个英雄牌都设置音效啊，就像是炎神战队的混金一样，但是后来这个想法被阉割了，所以这个按键本来是触发英雄牌的音效的，现在呢就按起来就有点不明所以啊，包括机甲上也是有类似的按键，哎，只能说可惜了。每个英雄牌有2句台词，所以一个英雄牌啊是5个音效，全部加在一起那就是60种音效。我算了一下，一个音效接近10块钱，真贵啊！英雄牌一共是12个，蜀国7个，魏国2个，吴国3个。正面是角色的形象，它是一张贴纸啊。那如果是浮雕的话，质感会更好。背面是它的姓氏，音效的触发是通过这里的触点。我对比了一下，这个英雄牌和之前机甲中带的是一样的。所以说，如果你有英雄牌的话呢，也可以买这种3枚装英雄牌的变声器，不过也是很贵啊，还是多看我的视频吧，冤种我来当就行了。插入之后，它是有待机的音效，同时上面2个灯会发光，按下变声。这2次一起按就是弹出，这个劲还挺大的，像个发射器一样。来听下台词啊！召唤传奇机甲，玩法就这么多。召唤传奇机甲这句啊，会根据不同的角色，音色也是不同的。这做的我觉得还是挺有新意的啊。音效部分我就放到视频的最后演示了。那至于这个系列的腰带、武器等啊，如果兄弟们喜欢的话，也请多多点赞，给我点回复啊，以后有机会给你们更新。一起来听一下这价值500块的全部台词。谢谢大家收看本期视频，我是质检员大鹏老师，好朋友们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